我后台的私信报了说，农师傅你赶紧的去更新菜品，现在我们会陆续的更新一些老粤菜，还有一些新手比较容易上手的一些简单好吃的一些菜品。由于前段时间呢，农师傅要在工厂里面帮忙，现在我工厂的手头工作呢已经交接完成。虽然我没有更新一个月，但是粉丝们一直催更，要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在这里呢，我们还要插播一条硬广，就是我们家这一款金丝叉烧五仁，还有最后的几百盒。原价是58的，现在我们是39块钱，原价的基础上再加11块钱就可以得到两盒，是这样子一个很漂亮的一个盒子。喜欢吃五仁的可以冲，这一款性价比很高，打开里面满满的都是肉丝还有叉烧粒五仁。在这里有很多人还不知道金丝是什么，它其实是用的鸡肉丝然后进行烘烤做成的一个金丝，不是外面那种肉松。喜欢的可以拍一单试一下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视频见。